间呢是艺术家吴尚庸，也是一位非常年轻的台湾艺术家。那两位年轻艺术家，你可以发现他的作品其实风格是差非常多的。然后他在创作的媒材上也选择用迥异的命材，因为这个是书画的一个材质。那尚庸他现在在我的右手边。那尚庸他是台湾艺术大学研究所在学的学生，现在是硕二而已。对，硕二。硕二还在学啊。那他的创作上其实是，我讲说他其实很有意境的，就是以这样子一个年轻的艺术家，然后这样子来诠释这个风景跟人自然之间的这个关联性，是非常不容易的。那我请尚庸先跟他自我介绍一下，以及介绍他的作品。大家来就是这边参观我展览的朋友，就是大家好。就是其实我的作品呢，现在看起来应该就是有一个东方比较水墨韵味的一个调性，可是一般人可能会觉得说好像又不是那么的像传统的就是水墨画。然后我觉得这个其实就是跟我一路走来，就是因为从小可能也是美术班这样上来，所以西画然后油画，然后包括我大学期间有去日本交换学生一年，可能有学过胶彩。然后我大学跟研究所读的是比较东方的，就是台湾艺术大学的书画系，这之间是相关的。就是因为我在这些不同的媒材里面，我会慢慢就是融合出自己所谓自己属于代表自己东方的一个意境的一个呈现方式。我在比较早期，可能在大学部期间的时候，我画的比较是纯水墨，就是宣纸啊墨这种比较单纯的媒材。然后慢慢的，可能我会去探讨说，到底东方意境或者是说水墨画这个到底发展性，或者是说我自己想要的那种感觉到底是什么。然后我慢慢可能就是出国留学，然后看了很多就是我觉得有兴趣的类型的艺术品，然后慢慢就是觉得艺术对我来说，或者是东方这个精神对我来说，它是一个精神层面的东西。所以我到后来可能回国以后，像这一件在彼岸无限蔓延，跟那一件有金色的就是卷轴那一件星象，其实它慢慢就开始融入，就是像胶彩一些复合媒材到我的作品里面。然后到近期的作品，现在是小张的那一件，它其实就是慢慢的从宣纸等跳脱到我现在是用油画布跟一些复合媒材去做呈现。因为我觉得说到最后一件作品，它到底是水墨作品还是西画作品还是什么作品，其实这已经不重要了。我觉得重要的是我现在会什么东西，然后怎么样运用我能够运用的那些材料去呈现出我要的，然后我心中属于我个人的一个东方的一个思维模式跟精神，大概是这个一路走来的这个创作的一个心态这样子。可以发现尚庸他在谈话当中也提到，就是说新水墨的概念过去我们传统看到的东方水墨其实是非常具有文人意境，或是有一些史背景在里头。那现代水墨或是甚至当代水墨的一个呈现方式，它会跳脱传统的媒材，传统媒材例如说它是笔墨的方式，甚至它用复合媒材的方式来呈现它所要心中所想要表达的事情的。那因为我们时间的关系，所以在场的观众如果有什么问题，欢迎大家提出，有没有什么问题？有没有什么问题？那大家可以就近进来这个展间，然后欣赏一下尚庸的画作。我们待会也是大约一分钟左右的时间，我们会移动到下一个展间，请大家把握时间可以进看一下作品。